德华，你帮我看一下这个现在能到多少？小袋子还可以的，就一个吗？对，就一个。包的这么随意的哈。这东西平常放在柜子里放着，应该也没啥关系吧？这品种还可以啊，有了解过吗？哎，还是稍微了解一点的呀。哎，这个三鸟品种还不错。那能多少呢？今天是想出掉是吧？对，就这一个了。我本来是想我老公嘛，对吧？最近事业在家待了半年了，就想给他投点钱，做点这点小生意吧。待在家里挣不到钱啊，也有开销啊。东西应该可以吧？东西没啥问题啊，一点老可以看一下。一个原汁原味的三鸟，品相还不错的。这是今天确定可以出的。对。我给你报个价吧，好吧？正常普通的这种三鸟就3万左右。了解的话应该清楚知道。大概心里有数。但是这种包装还是可以的，属于说是你这种保存还好。这个状态呢，我也给你报一个实价。这个我能给你看到个8万。8万是吧？对。8万，要不然别卖了吧？这个东西是谁的？这个是我决定。我不卖干嘛呢？它这个价格也还可以啊。你现在这个状态，你兄弟那边钱也借不到，对吧？他前段时间跟他兄弟打电话说想借一点钱做生意，打了半天一点用都没有，都打了快半个月了，也没见到啥钱。这个人到中年，说实话，这个借钱是确实有点麻烦的。确实也能理解。现在能筹一点是一点嘛。那这是您可以做主的是吧？对，因为这个是我妈给我的嫁妆。那你看这个价格怎么样？反正就是8万嘛。价格可以。对，现在怎么说？要不然这样吧，德华，这个8万呢，我们先卖给你，但是有个小请求，行不行？啥请求啊？就是能不能你放1个月之后你再卖？我想着1个月之内，我如果好起来，我能不能把这个赎回去？加一点行情价也可以，加一点也可以。现在兄弟这么开口了，行啊，那就是我留1个月，从今天开始，反正1个月以内你能赎的话，你随时来找我，好吧？可以。这个行吧？可以。